手机赖通知及软体的方案分下列3大类。1. 软体日 K 版搭配手机赖讯息，一支策略，台子期 1.5 版，适合 1K 或 5K 战法。特点：软体最下列会显示盘势方向、盘整盘、多方趋势盘、空方趋势盘、趋势盘及盘整盘战法。有4个周期 K 棒及量：日 K、60K、15K、5K、Poco Ratio 值。选择权会显示最大压力、最大支撑、次大压力、次大支撑。2. 软体 Pro 版手机赖讯息，2支策略。1. 台子期 1.5 版，适合 1K 或 5K 战法。2. 台子期10版，适合 15K 或 30K 战法。特点：淘金术五线谱，追买区、压力、多空分野区、支撑、追空区。软体最下列会显示方向、盘整盘、多方趋势盘、空方趋势盘、趋势盘及盘整盘战法。预估量：6个周期 K 棒及量：日 K、60K、30K、15K、5K、1K。白天多增加台积电 1K 及 5K 的量。Poco Ratio 值，选择权会显示最大压力、最大支撑、次大压力、次大支撑。3. 软体 Pro 音效版透过软体讲中文、听声音，会叫1分钟，自动停止。多方趋势盘、空方趋势盘，适合当天趋势盘战法，约150点以上行情。特点：淘金术五线谱，追买区、压力、多空分野区、支撑、追空区。软体最下列会显示方向、盘整盘、多方趋势盘、空方趋势盘、趋势盘及盘整盘战法。预估量：6个周期 K 棒及量：日 K、60K、30K、15K、5K、1K。白天会多增加台积电 1K 及 5K 的量。Poco Ratio 值，选择权会显示最大压力、最大支撑、次大压力、次大支撑。